首动歌，人生几何？萌萌，我亲爱的萌萌，你在哪里？萌萌，人呢？苏萌萌，你给我出来！萌萌在哪里？萌萌，出来，萌萌！萌萌，萌萌，你过来啊！萌萌的好兄弟啊，来，好兄弟，来，来，我的好兄弟，让我们来喝一杯吧，喝！哎，你喝，你喝，我喝！不，你说你，你挖我墙角，你是不是这种人？我是。No。你不是这种人，你当然不是。你是我最好的兄弟，为了我，你付出太多了。但是我跟你讲，那娘们不好搞，她每打一次麻将就会甩一个男友，这都成了她的标配。你明天一定要盯紧她。加油。好渴，喝水。萌萌，我喝水，萌萌水，别吐沙发上。吐！你还是不是人啊？我重要还是沙发重要啊？沙发限量的，你说呢？今天的内容大致就是这样，然后本周的功课，喂，我希望大家下周一之前能上交。啥？你不要哭。下课。哎呀妈，你先吃，你先吃，给我打电话干嘛呀？上课呢。我跟你说，过来过来过来。这位同学，你上课怎么手机不调静音啊？我刚刚来的着急，我忘了。那个苏教授，你这户外上课的方式挺独特的哈。来坐坐。正好我有个问题啊，想请教你。这个实验我都做了三回了，难道真的是我的问题啊？做了三回都没发现问题，你觉得问题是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三回的问题都出在这个含水量上，你是真的不会。阿生啊，迄今为止你找过王教授几次？一辩为什么被打回来，这些问题你想过没有？你有认真过吗？所以你这是在教训我了？你是在气恼我还是气恼你自己？我知道，你是堂堂的化学博士，政大最年轻的教授，你完全不用在我这里找优越感的。你这个大腿，本小姐我不抱了。小彻彻。Fiona， 哦 ，Melody， Vanessa， 哎，人家是 Luna 呀。哦，我的 Luna 小宝贝儿，你怎么来了呀？听说你最近刚分手是吧？有没有想人家？哦，想死你了！我还有事呢，你进去。你怎么能这么狠心啊？进去。Surprise！ 我靠！有你这么对待自己喜欢的人的吗？老娘今天心情不好，没工夫陪你们玩。哎，你不能走！你又哪位啊？当初就是你把小丑从我身边抢走的，现在你就这样欺负他，快给他道歉歉啦！小彻彻，你需要我给你道歉歉吗？
倒也不是不可以。哎，你别走，不让走。这小胳膊挺细的，弄断了也得休养一阵吧。罗生，罗生，他好帅啊！出师不利。阿生啊，你有认真过吗？什么事儿？宝贝儿，妈给你介绍个博士生毕业的男孩，身高……哎呀妈，我没空，我还要做作业呢，不见。你少来，从小到大没见你做作业积极过，你说你是不是不小了还没有对象，你不着急吗？你这阿姨家闺女今年都计划要生孩子。项目最近的还缺一点。嗯，哎，你来这么早？我昨天晚上失眠了。师叔，我介绍一下。哦，我女朋友宁若生，也是王教授的学生。哦，原来是师婶啊。师婶好。你们好。啊，文小兵、杨洋，咱们化学系的优秀毕业生，也是王教授的学生。按理说，应该是你师哥哎。哦，师哥好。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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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我们就先不打扰你们了，我们先走了。嗯，行，好，回头联系。嗯，好，拜拜拜拜。这王老头还真把你当自己人了，什么人都归你管。吃醋了？我没有。来，进去吧。嗯。接个电话。喂，爸。儿子，不好了，我快要单身了。您每次不都在单身边缘试探吗？哎呀，这一次是真的，骗你是狗。我家里临时有点事儿，要不你先进去，我回趟家，一会儿来找你。哦。乖呀。拍了没有呀？你到底行不行啊？男人不能说不行。爸，哎呀，您不是儿子回来了？萌萌哒，萌萌哒，儿子，坐坐坐坐坐。爸爸妈妈不是故意骗你的。妈妈有个好姐妹，她家千金。哎，妈，别叫我萌萌了，又不是小孩子。还有啊，以后要是再为了这种让我相亲的事儿骗我，我就不回来了。哎呦，就知道威胁我哎！小时候那么萌，也不知道长大之后会变得这么凶嘞。哼！皮皮姐，这上面都是真的吗？
基本可靠。论坛还说这两人在图书馆闹矛盾了，苏大神把阿生一个人留在那儿，自己先走了。真的假的？等他到了就知道了。阿生姐，这阿生你来了啊，坐。真好几天都没见到你了，你和苏大神最近怎么样啊？快说给我们听听啊。吃饭，饿死。阿生，你今天心情不好？难道是你把他甩了？我知道了，是他甩了你，被我说中了。夏撇撇，你真的是欠揍！我今天一定要让你过来，说有没有错？有没有错？说有没有错？阿生啊，其实你们俩的事我们都听说了，无论怎么样，我们都是站在你这边的，所以我们就找了一些苏大神的黑历史，好让你出出气。100%保证，我找的，给。想他堂堂苏大神，竟然这么弱不禁风，来吃个鸡爪。你们拿这东西，它靠谱吗？哎呀，绝对靠谱，肯定靠谱。来，吃饭吃饭，今天这顿我请啊。来，好，快吃吃吃吃吃。根据情报来看，在苏大神为数不多的致命弱点中，这个坐拥四颗星的弱点就是那是有人死还没疼，没法担当却怪老门，三分女生刚才大人，最后不怕应该人是着走大当的。Thank you.
郎，工厂的动手动脚的。买个冰淇淋都买这么久，搞什么呀？你还想走？我跟你说，你今天还就走不了了。给我撒手！哎，大白天的欺负谁呢？哎呦，我说姐们儿，你可真逗啊！明明是这个男的刚刚摸我的屁股，不信你可以问问现场的朋友们呢。别碰他，真逗！哼，报警吧。哎呦，报警！我就没怕过，来呀来呀，来呀！哼，现场的监控我们看完了。碰你的是另一个姑娘，如果没有什么问题，你们可以走了。下去了。还想吃冰淇淋吗？哎，那个密室逃脱那个票还在不在？在包里。这看起来应该不错啊，咱们去呗。真的？你确定？你确定我们没来错地方吗？这怎么看也不像密室啊。哎呀，这密室重要的是感受，是体验，你管它像不像呢？就这个呀？哎呀，你进去吧。这有什么呢？哎呀，这门怎么关了呀？我可没碰过啊，不是我弄的，不是我弄的。你幼不幼稚啊？快把门打开。可是我没有钥匙啊。那这样，苏林，你先自己在里面玩一会儿，我出门给你找钥匙。拜拜。哎。Game starts. Thank you, Daddy. Come on, boy. Ah, 做得挺逼真的。